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洛洛。今天继续给大家讲黑镜系列，黑镜绞死 DJ。 故事发生在未来世界，在这个世界中，人们不需要工作，不需要处理任何琐事，唯一要做的就是寻找真爱。而且在这个世界中有个配对系统，通过这个系统找到真爱的概率高达 99.8%。 系统会给人们安排伴侣，测试是否合适。影片中的男主和女主也使用了这个系统，今天是他们第一次使用，就被配到了一起。两人一见倾心，但系统只给他们匹配了12个小时，12个小时后就要分开。两人都感慨时间太短了。吃完饭后，系统安排车辆带他们来到了住处，当然在这里也不需要担心房子问题，系统会给配对的情侣安排住所。两人进房间后，因为都是第一次，有些不知所措，都各自问系统是否可以直接做羞羞的事。系统回答说你们可以自己决定。于是两人睡到了床上，但只是聊天，然后牵着手睡觉，并没有发生什么。很快12个小时过去了，他们依依不舍地告别。分开后，两人都和系统抱怨这个时间太短了，能判断出什么？而且怎么确定对方不是自己的终极伴侣呢？系统只是回答事出皆有因，成功率可是高达 99.8%。 很快系统又为两人匹配了新恋情，女主这边是个帅哥，很高兴，系统给他们匹配了9个月。吃完饭后带他们来到了新住处，帅哥已经经历过5次配对了，告诉女主直接羞羞更能验证双方的契合度，于是两人直接做了羞羞的事。而男主这边给配了一个很古板的女生，两人互看不顺眼，女生也不懂男主的幽默，可系统却给他们匹配了1年的时间。羞羞时也很不和谐，男主想提前结束，但是系统不允许，并告诉男主总有一天会给男主匹配到完美伴侣的。这天他们去参加了别人的婚礼，婚礼的情侣就是通过这个系统认识的，他们告诉大家一定要相信这个系统，只要坚持下去一定会匹配到真爱的。在婚礼上，男主和女主再次相遇了，两人聊得很开心。婚礼结束后，情侣们都各自回住处，只有男主和女主恋恋不舍。女主回去后开始对帅哥有些厌烦，因为帅哥喝水时总是发出声音，还有一些小事令女主很烦躁，而且和帅哥说明后仍然不改正。于是女主开始不停看系统还剩多长时间，终于到了9个月，女主可以离开了。之后系统又给女主匹配了各种新伴侣，每一个相处时间都很短，不停的配对让女主感觉很疲惫，而男主这边更是度日如年，不停的看计时器，终于到了1年的时间可以离开了。系统也给男主重新匹配了伴侣，没想到系统再次将男主和女主配在了一起，两人很开心。然后女主提议不要看系统给匹配了多长时间，她已经受够了系统给她安排的露水情缘，不想再重复这样的约会了。于是两人握手约定不去看。重新在一起后，两人很甜蜜。这天他们去散步，女主突然说这个系统或许只是让人们不停地去谈恋爱，然后消磨你的耐心，到最后随机给你配一个人，那时的你早已千疮百孔，就会直接接受，将就着过日子。男主则提出了更黑暗的理论，或许这个系统不是随机的，而是更高端的算法，它可以记录下你的所有反应，模拟了现在的一切，或许我们被困在模拟中了呢？当然这只是猜想，两人并没有太在意。之后男主觉得和女主在一起太幸福了，但不知道还剩多长时间，多次纠结后还是独自查看了系统，系统显示5年时间，男主很开心。但由于男主独自查看系统违反了和女主的约定，导致系统将时间缩短到了20个小时。第二天男主闷闷不乐，不停地看计时器，女主也感觉到男主很不对劲，问他怎么了，男主只好告诉女主自己查看了系统还导致了时间变短。女主很生气，觉得是男主毁了这一切。男主说咱们可以逃离这里，逃到围墙外面，不管系统了，这个世界被一个巨大的围墙包围，没人知道围墙外面的世界是怎样的。最终女主没有理会男主的提议，愤然离去。这时似乎所有人都在看着他们，男主回到家中很难过，说自己真的想翻墙出去，但系统告诉男主如果违反系统就会被流放，
伤心难过后，系统又重新给男女主匹配了新恋人。尽管不停变换恋人，两人却依然忘不掉对方。直到这天，系统通知女主明天将给她终极配对，在此之前可以选择一个人进行短暂告别，这有利于了却心结。这时女主选择了男主来到了第一次见面的地方，两人相见后直接拥吻在了一起。男主说明天也是他的终极配对日，他不想要系统匹配的对象，只想要女主，女主也是。然后女主说自己想不起来到这里之前的记忆，但是他们第一次见面就感觉似曾相识，好像重复了一千次，这个世界或许就是测试，只有我们两个一起反抗才能通过这个测试。于是两人决定翻墙，不管围墙外面的世界是怎样的，也决定义无反顾。可当他们正准备离开时，这个世界的管理者突然拿着电击棒出现，但女主上前按住了电击棒，竟然没有被电到，而是发生了不可思议的一幕，这个世界的所有人都静止了。他们连忙跑到了这个世界的围墙下面，爬上了天梯，突然这个世界变成了无数黑色的物体，吞没了男女主。他们来到了一个未知的地方，头上有着998的数字，这里有无数个他们，只是头上的数字不一样。瞬间所有人都变成了数据，屏幕上显示完成1000次模拟，记录998次反抗，而这个屏幕就是女主的手机屏幕。原来这是帮人找到完美伴侣的软件，人们将自己的意识副本上传到软件中，让副本尝试多次恋爱，从而找到真爱。怎样才算真爱呢？愿意为了这段爱情去反抗，去面对围墙后面那未知的世界。而每一次为爱反抗后，再清除副本记忆，重新实验，总共进行1000次实验，直到反抗998次，才算匹配度 99.8% 的完美伴侣。而在现实世界中，男女主才第一次见面。对于奴役副本为本体服务是否人道，曾在黑镜圣诞篇就对此讨论过。但是当洛洛看到这一集的结局时，第一感觉却是感动。你不知道你现在触手可得的幸福，却是另一个你1000次的尝试。你不知道今生的偶然相遇，却是前世千百次的回眸。曾经洛洛还看过这样一部电影，一个男人无数次穿越去救自己心爱的女人，但是每一次都失败，似乎历史无法改变。直到最后一次，男人在营救爱人过程中死去了，他拯救了爱人的生命，却牺牲了自己的生命。本以为是悲剧，可这时这个世界出现了另一个他。原来无数次的穿越不是改变历史，而是穿越到了平行世界。这个世界的他很顺利地和心爱的人相遇、相知、相爱，但却不知道这触手可得的幸福是另一个他无数次的努力。还有前世千百次回眸这个典故，也是经历了500年风吹、500年日晒，才换来今生的擦肩而过。回到这部影片，遇到真爱的艰难险阻却以科技的方式呈现出来。在代码组成的这个世界中，可以有无限的时间，既然有无限的时间，再经历无数次的测试匹配出真爱，那么这个系统得出的结论还是比较可信的。不过现实中的人们不会知道他们曾经经历过那么浪漫的事，而且没有经历其他感情，对待这段感情是否会珍惜呢？这种获得真爱的方式算是有利有弊吧，但也确实感动了我。另外，洛洛再开个更黑暗的脑洞，我们或许也是真实人类的副本，我们所在的这个世界也许只是代码组成的模拟世界，我们所认知的平行世界其实是另一个模拟世界，很多个副本在不同的模拟世界做着不同的选择，过着截然不同的人生，从生到死，这一切只是一个实验，为了让真实人类的本体找到一个完美的人生，通过无数的副本、无数的空间、无数次的从生到死、无数次的不同选择，总有一个副本的人生做对了所有选择，度过了最完美的一生。然后真实人类的本体只要按照这个实验得出的结论去生活、去选择就可以了。当然这只是洛洛的脑洞，异想天开一下。好啦，说了这么多，你现在不想做点什么吗？赶快点关注啊，相遇都是件这么困难的事了，而你恰恰在这么多电影视频中看到洛洛的这份缘分，你不想珍惜一下吗？